哎呀，12月19号，尊敬的战友们好，你们见识了吗？传播 CCP 病毒，香港危机真相了吗？哎，我这脸真有点胖哎，胖了2公斤，哇，这几天傻吃啊！哎呀，兄弟姐妹们，昨天晚上我相信咱们这群里边啊，这个很多跟我互动，几乎是一整夜。昨天都在我们大家睡觉的时候啊，亚洲局势骤变呐！大家要看到啊，最核心的变化，现在媒体还没爆出来的，美国军队在亚洲的变化，美国军队在台湾海峡啊所有的变化，接下来美国军队在南海和台湾海峡，特别是对香港周围啊几个叫战略支撑点的变化，大家去看一看，包括美国空军的变化。另外一个，接下来战友们要注意，俄罗斯啊，中共的铁友会跟共产党之间会有巨大的分歧钱也拿差不多了啊。这个现在共产党跑到俄罗斯去那儿，利用俄罗斯的平台干黑客美国的事儿，然后美国政府将计就计，那就是你俄罗斯干的是吧？俄罗斯说，哎，这不是我干的，谁干的？啊，他干的是吧？你看这哥们跑你家去拉屎尿尿，然后呢写上你的名字盖到屎上，然后说你看让我说是你拉的，是吧？就这么简单，热闹了。据说昨天晚上听有关说梦见的啊，听说俄罗斯暴怒啊，说你们要敢再来我家再干这事，嫁祸于我啊，那我就把你的底儿全给兜出去。特别是你共产党的病毒的事儿，我可知道啊，老共这边还挺嚣张啊，警告俄罗斯啊，不要再次重归几十年前走错的路，中共已经不是过去的中共啦啊！听说俄罗斯听完以后还没反应呢，啥反应？俄罗斯接着啥反应？兄弟姐妹们，干他，公开弄他。普京是个成熟的政治家，普京认为还不到火候啊，最起码等美国大选完了以后，我到底是亮枪还是给你俄罗斯的鱼子酱，是吧？这个普京太厉害了。所以说，兄弟姐妹们，这就是世界上真正的真相，背后都有交易背后都有巨大的交易。就像我告诉你，为什么 Facebook 扎克伯格折腾就是想控制下届政府，弄虚拟货币，控制全人类这2天国内现在银行啥情况，兄弟姐妹知道吗？建行、工行、农行全部都烂账昨天晚上咱们这几个战友给我发信息，到农行去，大额存款存5、6年了到农行去，包括买了金融产品，说要拿出来，副行长亲自接见，说白了就以国家利益为主，你不花钱你就不要去动这个钱了。最后这人说我是要动这钱的，告诉他你要动，你可能就是犯了政治错误。咱这哥们疯了，他说七哥呀，我当时我认为是不是留一手，是不是多方压住，但没想到我现在是完了。本来要取走7000万现在说700万都不行，最多给你70万或者100万，超过100万得报中央，够意思吧？另外一个战友是在中东在迪拜被共产党派去执行任务的，这现在想把家人给带出来，结果是不允许出境，在机场扣了。为啥知道吗，兄弟姐妹？说现在事实上是战时时期，内部有通知，凡驻外干部家人一律不准全家去往国外。啥情况疯了吧？咱们这个战友这家人不但没出境短短的几10个小时以内，在迪拜的房子，迪拜政府去找他谈判，说你家房子不能卖，被查封了，因为中共政府通知你这个房子的资金来源有问题。够意思不？这就是共产党。
你以为你藏点钱，你在哪，共产党都知道，都知道。兄弟姐妹们，这就是共产党，不是开玩笑的。现在，共产党在美国、在加拿大、在澳大利亚潜伏的，专门对付咱们爆料革命的这些特务们，这几天非常高兴。据说大爷说：“哎呦，本本，你看我的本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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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据说立了大功了，潜伏有大收获，分化成功。战友们要记住，共产党让你相信的事情，你连怀疑的机会都没有。这就是共产党的大威胁，心术，读心术，控心术，我们很多男战友已经是被芳芳燕子给击倒了今天早上我发了一个人妖的一个视频，每个人都争完以后，我告诉大家，我这是人妖大家娱乐一下。这就是大家没有辨别能力，你就没有辨别人和人妖的能力。这就是我们农场很多人被蓝金黄被拿下，你自己不会知道，你知道被拿下都是很 low 很低的接下来美国看今天一会儿朱利安尼，咱们哥们儿朱利安尼一系列的行动你们不一定看到，也不一定在媒体上发生大概是11点30，现在大概11点30了，11点30，还有下午3点都有行动。现在等着我们盖特完整上线的大家你得想想都是什么人。我现在可以向大家保证，只要盖特能达到这个能力能达到这个标准，就说能基本功能能正常使用全世界最起码50到80个世界级的领导人就一次移到我们盖特来，当然也是 GTV 了，是吧？而且我们 GTV 昨天和前天的新的评估机构的评估价格已经出来了在征得律师同意后会发给投资人不可能不允许公开发，会发给投资人这是最保守的评估现状。包括咱国内现在战友在金融界的听了爆料革命，看了路德访谈，提前做了几个金融产品，赚了大钱了但是惨的事情，赚了钱只能在国内流畅，出不来。现在等着买 GB 买 G-Coin、G-Dollar、GB 我说 GB G-Coin 是解决未来所有大家面临金融问题的几乎最好的平台不被共产党控制，绝对安全绝对方便，然后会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可以有这样黄金做储备的这样的货币和真实美元交换的一个货币，没有了。所以说战友们，爆料革命你成功了，你给别人做一锅菜，让土匪再来了，那不就完了吗？我们要的是新中国联邦是爆料革命未来承接果实，让中国人和爆料革命的战友们有体面安全的生活这是我们的核心目的。这是一整套这个过程当中发生点什么小事都是小问题不发生就不正常，发生让大家才能真正的成熟。就像刚才我发的那个人妖的视频，每个男战友都抢完以后，那是人妖你没有辨别能力。经过事情以后，你会增加辨别能力，你会增加你对是非的判断能力，你会增加对真善假恶的辨别能力不要着急，时间是最公平的最好的答案。亲爱的兄弟姐妹们，一切都已经开始。今天没直播，今天太多会了直播估计明天晚上或者后天吧，好吧，兄弟姐妹们，不该仔，哎呀，时间到了，9点57分了。
不该噻。